大家敲碗的便宜买最好 CP 值系列又来啦！嗨，欢迎回来，我是驴子。不到3000元可以买到什么3C？在台版的市场好像真的买不到什么东西。那是不是考虑更新一下家里的萤幕？也就是小米最近推出的电脑萤幕 A27i。这台是我们在小米商城购买的，扣掉95折优惠券，实际入手价格落在2740元。如果你真的需要一台电脑萤幕，可以说是轻松无负担啊。至于买它的理由，单纯是很好奇，现在入门价位的 Full HD 萤幕居然也开始堆料啦。以我们手上的这台小米电脑萤幕 A27i，没错，它的官方名称真的就是这么长。以这台来说，它就采用了一块1920×1080，也就是 Full HD 解析度的面板，采用 IPS 技术，并且重点来了，整体设计简约但不随便，萤幕更新率居然也来到了100赫兹。甚至根据官方说明，这台还支援 HDR， 甚至支援99%的 sRGB， 并且出厂校正到 Delta E 小于2，也就是色准也到顶级的意思。好看规格是真的不错，但实际上到底是不是如官方说的这么好？本期节目会着重在2个重点：一，透过仪器全面测量数据是否达到官方标示；二，带大家一起来看究竟哪些数据真的有料，哪些数据在这个价位带上意义不大。准备好，那我们就开始喽。我们今天开箱的是台湾刚上的小米电脑萤幕 A27i， 官方定价2885，搭配上最近的95折优惠券，实际入手价格2740元。那这个价格是否有竞争力呢？我帮大家列一下目前的相对级距，大家就懂了。目前3000元价位带大约可以买到 Full HD 60以及 Full HD 100赫兹两种规格的萤幕，但是面板品质参差不齐，大多是72% NTSC 的 VA， 少数99% sRGB 的 IPS。而如果要到 2K 解析度99% sRGB， 大约要4500元；4K 99% sRGB 以上，大约也要6990元，也就是7000块。所以小米 Full HD 100赫兹开在2885，算是合乎价格。但少个100-200偏向有诚意，也给后续搭上一些优惠。如果2500、2600，其实就算到甜蜜点了，因为原本的价格就不高嘛，也没太大空间促销了，也很符合小米杂货店周边的策略。我不会说是最便宜，但会是同级距当中规格没有明显弱项的那一个。然后再加上1-2个独家特色，以这台来说，就是出厂校色，确保色准，以及从60赫兹给到100赫兹。这个价位带的萤幕大概就是给2种用户：一，文书作业为主，可以流畅看网页，用 Office 办公用的用户；二，我只是需要一台萤幕，挑便宜的买。目标用户非常明确就是不玩游戏或是很偶尔才玩的文书用户。所以首先来看外观设计以及组装是否容易。A27i 的包装不大，素面盒装，薄薄一箱而已，所以重点就是看组装。统整下来只有3个步骤：一，把底座和支架组在一起。这边会需要锁2颗螺丝，哎呀，还好包装内有随附简易的螺丝起子，所以还算给过吧。2，把萤幕放平，直接把支架插进去，插到底，听到卡一声即可，组装到这边就结束。3，最后要把电源线插上即可开启萤幕。虽然要锁螺丝，但安装容易，基本上没有出错的可能，并且包装内还有随附一条 HDMI。可以达成 Full HD 100赫兹的画面输出，以及开启 HDR 完整功能。接着，我们把萤幕点亮。小米电脑萤幕 A27i 的正面非常简约，三角边的框也真的够细。底部标上淡淡的小米 logo， 正面非常符合2023的主流简约 ID， 放办公室、放书房、放客厅都没太大问题，并且支架也支援大约前5度、后15度的俯仰调整，没有高度调整功能。背面同样黑的彻底，非常干净。小背包在底部，左侧有 OSD 控制选单的摇杆，电源接孔，一个 HDMI 以及一个 DP，反正最高就是 Full HD 100赫兹，什么 HDMI 2.1，什么版本也不用留意，跟这台没什么关系。右边则是大大的小米 logo， 并且这台有做 VESA 75×75的壁挂接孔，整体该有的都有。如果硬要说的话，我可能会希望再多一组 HDMI。接着我们就不废话，直接进到萤幕实测环节。我们这次实测的是小米电脑萤幕 A27i， 只有27寸一个版本，采用1920×1080，也就是 Full HD 解析度8bit 的面板。根据官方标示，支援100赫兹的萤幕更新率，可以达到99%的 sRGB 色域覆盖。官方标示亮度250尼特，1000:1的对比，灰阶反应时间6 ms，
并且支援 HDR 画面输入、串流以及 HDR10。特别的地方是萤幕经过出厂校色，达到 Delta E 小于2。所以在包装内，你就可以找到这么一张萤幕出厂报告，但测量的内容相对基本，也就是 sRGB 下的色彩验证以及伽马曲线。以我们手上这台来说，出厂 Delta E 是 0.38， 但毕竟才3000有找，这样的报告还算合理，所以理解万岁。好，那我们就不看官方数据了，直接拿出我们这套几十万台币的设备来测更准。首先，我们还是先来测色域色准，先测面板原生表现。所谓原生，就是面板的最大表现，所以是忽略调校和色准测最大限度哦。在原生表现下，这块面板的确可以达到官方宣称的99% sRGB 色域覆盖，81%的 Adobe RGB，90% 的 DCI-P3，其实表现很不错耶，已经是很多标90% DCI-P3的同级表现了。这时候如果是看 sRGB 的 ratio， 也就是很多厂商喜欢标的125% sRGB。好，测完面板原生表现，接着来看小米在设定中提供的选项，总共有标准、节能、电影、低蓝光4档选项。我也不废话，直接说结论。如果你是文书用、作图用，追求 sRGB 色准的话，请调整成标准模式。然后萤幕选项这边则选择 sRGB。这个时候我们实际测量 sRGB 就会被限缩在 97.53%， 也就是接近盖满，但同时这个时候的 Delta E 就会来到超准的 0.039。我们说过，这个数字小于2就不简单，是很准的意思，小于1就非常优秀。而小米这台可能是体质，也有可能是运气不错。我们手上这台的 Delta E 表现是真的挺强的，完全对得起2800这个价格，当个校色萤幕卖3-4千也说得过去。而如果你是要看影片的话，虽然这台无法盖满100%的 DCI-P3， 但我会推荐你选择电影模式，这时候可以达到89.97%的 DCI-P3， 但 Delta E 就有所牺牲，来到 2.14， 离小于2的完美色准只差一点。那不是有 HDR 吗？有啦，我没有测，但我们先看亮度表现你就懂了。先测 SDR 之下，因为是传统 LCD， 所以不会有面积差异。从1%到100%的显示面积下，亮度都维持在250尼特左右。均匀度部分，我们也分9区简单测一下。而在 HDR 之下，则可以稍微解放到259，接近260尼特。但说真的，200多尼特就真的不用太在意 H 不 HDR 了。就像很多200-300尼特的电视也在那里 Dolby Vision 好棒，也真的是没意义。如果亮度和色彩映射没做好，开启 HDR 的表现还可能更差，所以不要勉强。虽然这台支援 HDR， 但一般使用就跟它的预设的设定，关闭 HDR 用 SDR 即可。但如果你真的要用，我们也实测这台萤幕的确可以启用 Windows 11的 HDR 系统界面支援，可以成功触发 YouTube 的 HDR、Netflix HDR。看完了色域色准，要用什么模式，表现有没有达标，大家应该都看懂了。那接着我们就来聊聊高萤幕更新率，也就是规格表上面的100Hz。简单来说，现在大家的电脑萤幕，除非是电竞款，要不然大多都是60Hz，也就是指萤幕的更新频率。另外还有一个叫做 FPS， 通常叫做帧数或是张数，也就是电脑的 GPU 显卡每秒可以算出几张画面，两个是不同的事情，不要搞混了。那为何这款不是电竞取向，还要给超过60Hz， 给到100Hz 呢？原因是谁说电竞才能有高更新率的权利？你每天辛苦在那边刷网页，拖拖拉拉打 Word 我是说在萤幕上拖拖拉拉，不是指工作效率。那些大量的拖拉滑动的操作，其实是比游戏更容易看到60Hz 残影的。我们对比一下60Hz 跟100Hz， 在高速摄影机下，60Hz 这边残影明显更显眼。而游戏之所以追求高更新率，则是换算起来的整体反应速度可以更快的看到敌人，并及时操作，降低残影反而偏向特性所以100Hz 拿来文书的确是更加舒服的，相较起60Hz 明显更加流畅。但反过来说，那现在有100Hz 不就很适合打游戏吗？也不尽然，因为这台萤幕的灰阶反应速度是6 ms， 也就是画面输出后到面板间的反应延迟最少就有6 ms， 而电竞款一般是1 ms， 所以我们简单计算一下差异。左边的选手是6 ms 延迟加100Hz 的面板，而右边则是1 ms 延迟加120Hz 的面板。首先计算每秒等于1000毫秒，1000毫秒除以100Hz， 也就是10 ms，1000毫秒除以120Hz， 则是 8.33 毫秒。而100Hz 这边10毫秒还要再加上面板的6毫秒延迟，整体是16毫秒。而120Hz 这边则只要再加上1 ms 的延迟，所以是 9.33。两者的理论差异大概会是这两个数字。
好，但实际上这只是理论上啊，中间还有许多讯号处理的问题，我们就不展开来聊。但从基础上就已经决定了这块面板没有这么适合游戏。但别担心，如果你只是玩玩 LOL、养养金鱼、玩玩 Minecraft， 甚至开用的玩玩 FPS 游戏当娱乐也没有不行。但别忘了，这台100Hz 最主要的目的还是提升你日常使用的流畅表现，而非 gaming。最后提醒大家，这台是没有内建喇叭的，就是纯萤幕。欢乐的时间总是过得特别快啊，很久没听到这句话了。节目很快的也来到了尾声，究竟哪些人适合入手小米电脑萤幕 A27i 呢？5年前3000块价位带其实就可以买到 Full HD 萤幕了，那时候一定想说5年后应该3000块可以买到 2K 吧。但实际上，萤幕不只是解析度、色域、色准、亮度、均匀性，其实都在持续进步。小米 A27i 就如同开头所说的，适合文书用户，适合就是只需要一个萤幕看看网页、滑滑脸书、追追剧够用就好了那些朋友。至少在同价位当中，它的表现真的给过，并且色准很 OK 啊，100Hz 的体验也比60Hz 更好。但有几种人不适合：一，它解析度只有 Full HD， 所以在近距离观看下细腻度真的普普。如果你是拿来细节需求更高的制图，这台虽然有很好的 sRGB 色准表现，但我会建议你往 2K 甚至 4K 选择。二，纯 gaming 的朋友，就如同刚刚说的，加点运算往上选吧。然后 HDR 需求的朋友真的可以忽略了，亮度250尼特就是够用的水准，但绝对是无法展现 HDR 优势的。啊，对了。虽然大部分现在的电脑应该都可以满足 Full HD 100Hz 的画面输出啦，但如果你的电脑或是显卡真的已经10几年了，那很可能会被限制在 Full HD 60。但如果你真的就是想换一款萤幕，当60Hz 的萤幕也没问题啦。这个价格本来就是 Full HD 60的常态价位带了。好啦，今天的节目就先到这边。如果你也喜欢这种数据实测的节目，请务必订阅帮你，这对我们来说真的很重要。而如果你喜欢的是 CP 值产品的开箱，那也要订阅，就不会错过开箱啦。如果你还有想看什么类别的产品，可以买最好开箱，底下留言告诉我们。我是绿子，我们下次影片再见喽。